这部电影绝对算得上是国内犯罪题材的天花板，42万人打出了8.2的高分，评论区更是被好评塞满，可以说不看到最后，你永远也猜不到结局。今天就来说说这部2018年上映就超神的电影《爆裂无声》。我明明是个不会说话的哑巴，村里的人却个个都怕我，因为我年轻时跟人打架咬断了舌头，于是与人交谈的手段变成了代表暴力的拳头。在所有村民沉浸在每场扩建、全村得以拆迁的贪婪中时，只有我一个人倔强的不肯签字，因为这些年我亲眼看见煤老板们吃的脑满肠肥，为了节约成本，他们偷偷钻了上千米的深井，往地下排放含有重金属的废水。与煤老板勾结的村长家里堆满了矿泉水，而我的妻子却连一口干净的水都喝不上。村里不少人还因此患上了慢性病，终日下不来床。因为钱，他们所有人都选择忘记了这些，我成了他们报复路上的怪胎罪人。被贪欲冲昏头脑的他们软硬兼施。酒你也喝了，肉也吃了，今天这事要是没个结果，你走不了。而我最不怕的就是威胁和暴力。屠夫将啤酒灌在我脸上淋入我的双眼被淋得无法睁开。在挣扎中，我不知道摸到了什么东西，慌乱地朝他刺去，鲜血瞬间喷满了我的全身。屠夫从此变成了独眼龙，而我背上了昂贵的医药费。原本我只想外出打工还债，但今天我在和工友打架时，同村的工友告诉我，我的儿子丢了。我马不停蹄地赶回家，第一时间就想到了跟我有仇的屠夫。果不其然，我刚进店门，就听见他的卧室传来孩子哭闹的声音，我以为是我的儿子磊子。不顾屠夫妻子的阻拦，朝着声音的源头径直冲了进去，发现了一个戴着奥特曼面具的孩子。然而当我摘下他的面具后，才发现他是屠夫的傻儿子，只有尴尬地将面具还给了他。回家后，妻子哭着跟我讲述了儿子失踪的细节。我盯着窗外沉默了很久。这些年我得罪了太多人，我也不知道谁是凶手，最后只有给儿子的学校打去了电话，而学校的电话一直无人接听，因为领导们正在紧锣密鼓地迎接一位大人物。最近煤老板昌万年遇上了大麻烦，有人举报他非法采矿，好在他的律师徐文杰帮他做了伪证，才得以逃脱了法律的制裁。但网上的负面舆论依旧愈演愈烈，他只有给希望小学捐了一大笔钱来塑造自己的正面形象。他也知道村里的水不能喝，于是抱起一颗西红柿啃了起来，鲜红的汁水溅在昂贵的风衣上，像极了某些人的鲜血，用手绢擦拭汁液的动作，就像他处理杀人后的残迹。在再三拒绝校长邀请他上台讲话的提议后，他换上了校长朴素的外套，摆拍了《明日早报》上的头条照片。而他平时的生活可一点都不朴素，满桌的羊羔肉只有他一个人吃，还有专人为他切片。他的对面是他的死对头李总。作为举报自己非法采矿的重大嫌疑人，张总决定先礼后兵。尝尝吧，这肉不错。我信佛，吃素。这个习惯可不好啊，羊也吃素。一个只吃肉，一个只吃素，表面说的是人，其实讲的是自然界的弱肉强食。羊如此，人亦然。李总察觉到了危险，他起身准备离开，然而昌总却并不打算放过他。您的司机让我转告您，他不干了。握着手里带血的车钥匙，李总知道今天怕是走不了呢。尽管他再三解释不是他举报的，昌总心里其实也清楚不是他，但昌总还是命令手下将一碗血淋淋的羊肉强行塞进了吃素的李总嘴里。而昌总的真正目的是李总手里的矿场。前面让那两个勾的采矿证在你这儿吧，你把字签了，就算你赔偿我的。采矿证是不允许倒卖的，犯法的。我不要你的采矿证，我让你把公司卖给我。可蛮横的昌总不知道，未来会有一个哑巴用拳头砸碎他的伪善，甚至把他送进监狱。另一边，我沿着雷子放羊的路线一路找寻，幻想着翻过这座山就能找到他。然而我还是失望了，我的直觉将我的目光引向了基站下一堆散落的石头。我不知道这是雷子失踪前砌的，不过他本来砌的是一座金字塔，就像雷子的名字一样，是3个石头垒起来的。我看见时却散作一团，如今想来是老天爷在暗示我磊子可能已经没命了，而我找到他的希望已经崩塌。警察没有接受我的报案，只是让我回去等待消息。父爱驱使我不断扩大寻找雷子的范围，我拿着他的照片问了许多路过的司机，可他们都没见过雷子。直到我走到几十公里外的一处矿场，居然意外地得到了雷子的消息。虽然工人们依旧没见过雷子，但食堂大爷看出了我的饥肠辘辘，他给了我一顿饱饭吃。然而这时昌总的手下老金又带着人来闹事了，他们不仅抢走了这处本属于李总的矿场，还要不给1分工钱，赶走工人们。被拖欠大半年工资的工人们当然不肯，持械的双方瞬间扭打在一起。我本来只想看看热闹，不想在找到磊子之前发生任何意外，可是食堂大爷也卷入了这场混斗中，被一个小混混打得半死。为了报答一饭之恩，我不得已出手帮他解决了混混。当我走到屋外时，两边的人已经打出了真火，处于弱势的农民工们纷纷挂了彩。我本能的出声劝架，却忘了自己是个哑巴，于是我又将拳头当成了我诉说的手段。然而双拳难敌四手，我反击时随意扔出的铁块恰好砸碎了昌总的悍马车窗。老金打电话跟昌总汇报了这个情况，说不是这矿上的，来找孩子的。
当昌总听见我是来找孩子时，他沉默了好一会儿，罕见的没有发怒，只是让老金将人带回来。我不肯放过任何一个找到雷子的机会，就算是身边围满了打手，我仍然掏出照片询问他们是否认识雷子。这孩子我见过。于是我顺理成章的去到了昌总的公司。我进门第一眼就看见了那座显眼的金字塔，昌总就好像坐在最顶层的塔尖，而我就好像站在最底层的塔座。第一次见到昌总，我只觉得他是个善良有钱的老板。我指了指照片，昌总接过照片后仔细端详了很久，那个耐人寻味的眼神像是在确定什么事情。可当昌总询问老金孩子的下落时，他却给了一个模棱两可的答案。太晚了，没看清楚。我对他的谎话感到极其愤怒，因为在矿场，他信誓旦旦地跟我保证见过雷子，如今却矢口否认。然而我确定雷子一定在这个房间内，因为从进门开始，我就感觉隔壁房间的黑暗里有一双小孩的眼睛在直勾勾地盯着我。昌总察觉到了我的目光，老金心领神会地去关掉了房门，阻止了我一探究竟的欲望。可奇怪的是，昌总不仅没有让我赔偿玻璃，还让我在找到孩子后来他的矿上上班。我本以为我和昌总的交际会就此结束，但在离开后，我却没来由地遭到了老金几人的拳脚。不会说话挺能耐，破玻璃不用你赔了，这顿打你少不了吧？然而就是老金这番自作主张的聪明，让我更加认定雷子就在他们手里。当我狼狈的回家时，邻居告诉我，在雷子出事那天，他在村口看见了一辆豪车。我急忙将他拉进里屋，将日历翻到悍马车的那一页，指着询问他是不是这辆车。在讲出否定的回答后，邻居将手指向了日历上一辆银灰色的小轿车，可我从来没见过这辆车。与此同时，昌总再次被法院调查，因为他联合徐文杰做伪证的事东窗事发，加上他已经连续好几天打不通徐文杰的电话了，所以他认定是徐文杰出卖了他。但利益至上的徐文杰为什么要背叛自己呢？毕竟他也算是共犯，这可是要吃好几年牢饭的。这让昌总怎么也想不明白，以往射箭百发百中的他，这一次却脱了靶。直到他检查背包时，却发现一支弓箭少了箭头，翻遍了背包都没能找到。他的脑子里突然闪过一个可怕的猜想，他突然明白徐文杰为什么出卖他了。这一夜3个家庭彻夜无眠，妻子哽咽着责怪我。我知道他是怨我，要不是因为一口气戳瞎了屠夫的眼睛，从而背井离乡打工还债，或许就能代替儿子最喜欢的奥特曼陪在他身边保护他了吧。隔天我打印了上百张寻人启事，恍惚间我把旁边一个看奥特曼的男孩错认成了儿子。离开前怀着溺爱和不舍，用以前跟儿子打招呼的方式摸了摸他的头，这种儿子还在身边的错觉支撑着我游走在方圆几百公里，坚持寻找了他的任何一点蛛丝马迹。在计划生育、早生优生的浪潮下，雷子是我的独子。在我准备骑车到别处寻找时，屠夫的傻儿子一动不动地站在我的身后，随后将他最喜欢的奥特曼面具递给了我。我不明白他是什么意思，只是简单的看了一眼后，就再次踏上了寻子之路。奥特曼的形象贯通全片，观众们可以先猜猜是什么意思。此时雷子已经失踪了将近1周，茫茫人海却无一人知道一点消息，除了我，人们根本不在意一个陌生孩子的死活。但我没想到仇人老金的意外出现，再次给了我希望。我拿走了身旁修车工的头盔和扳手，骑着我的老伙计，跟着老金来到了荒无人烟的郊外。好消息是他们的车半路坏了，坏消息是我的老伙计半路罢工了，不管我怎么踩油门都没用。我和老金四目相对之际，为了不输了气势，于是有了下面这滑稽却固执的一幕。我一扳手砸在他的背上，又连续补了几拳几脚，将他打得站不起身，又用气势吓走了另一个小弟。然而我正要离开时，却看见了车里有个人形的麻袋。紧接着我通过摸索的轮廓，确定麻袋里是个和我儿子年纪相仿的小孩。我以为我终于找到了儿子，正要解开麻袋仔细确认时，那个小弟却叫来了不少帮手。没有时间犹豫，我扛起麻袋逃到了附近的山里，凭借对地形的熟悉，顺利的逃过了他们的追捕，躲在了山脚下一处以前我从未见过的山洞里。然而当我解开麻袋后，却发现里面是个陌生的小女孩。同时失联多日的徐文杰主动给昌总打去了电话。我娘是不是在那儿？我的东西在你手上吧？什么东西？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那就报警。我也不知道你女儿在哪儿。徐文杰根本不知道昌总说的东西是什么，而我重新燃起的希望又再次被现实浇灭，这让我难以接受。更奇怪的是，我总觉得山洞更深处的黑暗里有一双熟悉的眼睛在盯着我，这种感觉就跟那天我看见昌总房间里的那双眼睛时一模一样。可那种感觉一瞬而逝，如今最重要的是救下女孩的命。我在她的校卡上找到了家长的电话，因为山洞没有信号，我只有一边躲避老金他们，一边往更高处走寻找信号。终于打通了电话，而电话那头恰好是徐文杰，但是我的行踪也被老金他们
他们发现，因为我是个哑巴，所以我只有一边逃跑一边给他发短信，来不及告诉他我的名字，只通知了他在古风村见面。徐文杰也意识到这个陌生电话一定和他的女儿有关系，于是赶忙掉头往古风村赶去。这时你注意看徐文杰的车，像不像邻居说的那辆银灰色轿车？我的行踪还是被村长出卖，老金开车带人，差点将我抓住。然而在停了一辆小货车的路口转角处，他们再次失去了我的踪迹。哎，有没有看见一个男的跑过来？小货车的司机正是瞎了眼的屠夫，看到他凶恶的面相后，老金害怕的往回缩了缩脖子。屠夫随意给他们指了个方向，打发走了他们。都走远了。这时我才从后座上挺起身子，没人会相信与我有深仇大恨的屠夫会在我落难时雪中送炭。得知我依旧没找到孩子后，他骂了我一句窝囊废。性子急躁的我罕见的没有动手。我承认我第一次有了放弃寻找磊子的想法，也许此时只有一根烟才能压住我内心的悲凉和绝望。直到我接到了一个电话。张宝民，我实话告诉你啊，你儿子在我们手上，你要想见你儿子，你赶紧把那女孩给我还回来。我不禁又回想起房间内那双熟悉的眼睛，这是我最后的希望。等到徐文杰赶到古风村想给我打电话时，他的手机突然没电了。附近最近的能充电的地方就是屠夫开的餐馆，而在他充电时，戴着奥特曼面具的屠夫傻儿子一直目不转睛地盯着他，甚至走到他的身前摆出了一个拉弓的姿势。只是一个傻子摆的简单动作，就将这位经历丰富的大律师吓得愣在当场。六神无主的他慌乱地逃出了餐馆，还不小心撞到了屠夫。而正是这一撞，让徐文杰看见了更加令他震惊的画面：一张寻人启事，盯着上面熟悉的孩子和那串熟悉的电话号码，不正是那个给自己打电话的神秘人吗？另一边没抓到我的老金战战兢兢地跟昌总汇报情况，恰好这时切肉机卡到骨头发生了故障，而我就是卡住昌总咽喉的那根硬骨头。我今天一定要知道那个房间里有什么。我大概数了数昌总公司里的打手数量，区区上百，能打能打。在我和打手们激烈打斗的同时，老金还不知道我已经兵临城下。他肯定得把女孩还回来。我骗他，说他儿子在我这儿。他以为给我打的那通电话可以让我自投罗网，却不知道他的自作聪明即将成为他的催命符。昌总表面上很平静，其实内心里早已翻江倒海。他拼命想隐藏的最大秘密，一而再再而三的被老金的自作聪明揭开。他抄起烟灰缸，重重砸在老金的头上，丝毫不顾及老金跟了他10多年的情分。那天我在昌总办公室里看见了血流如注、昏迷不醒的老金，我直到最后都没明白，昌总如此一个凶恶无情的人，当时为什么放过了我，还让我去他的矿上上班。等到昌总出来时，他的公司已经被我砸得稀碎，他的上百手下在我的拳头下纷纷屈服。他们不可能是我的对手，因为他们阻拦我要的是昌总的钱，而我为了儿子可以不要的是命。然而就在我挣扎着走向那道门，即将揭开我苦苦追求的真相时，昌总抄起那座代表权力的金字塔，狠狠砸在我的头上。当我醒来后，被2个手下按在椅子上，而昌总竟然主动打开了那道门。我急不可耐地冲了进去，在心底祈祷雷子一定要在里面。然而房间里全都是一些野生动物的标本，按照昌总所说，这些是他近些年非法盗猎的战利品。可奇怪的是，就算我将他的公司砸成这样了，他还是不打算追究我的责任。这是个误会，你看到了，你儿子不在我这儿，我的手下为了让你交出女孩，骗了你。你女孩在哪儿？我的眼神里充满了落寞和绝望，这次我真的认命了。可在家里烧着祈祷的符纸，苦苦等待消息的妻子，却等来了一位陌生的不速之客。张宝明在家吗？为了找回女儿，徐文杰打着帮忙找磊子的借口，从我的妻子口中打探我的消息。怎么了？他年轻时候跟人打架把舌头咬断了，从那以后就不愿意说话了。随后还给我打来了电话。昌总从我身上拿走手机接通后，听见了那个熟悉的声音。张宝明啊，你能听见吗？我女儿在哪儿？发短信告诉我好吗？昌总在不动声色地挂断电话后，发短信告诉徐文杰，明天在后山见面。因为徐文杰知道我是个哑巴，所以也没有怀疑。在我的妻子恳求他寻找雷子的呼喊中，他急匆匆地离开了我的家，只是再没了刚开始的热情。我们在他的眼里只是寻找女儿的工具罢了，没了利益，他当然不肯再在妻子身上浪费时间。隔天，昌总将我绑在后备箱，准备拿我和徐文杰交换那件可以要了他命的东西。我拼命挣扎，好在角落里摸到了一个锋利的东西，将它藏在手心，打算割断绑住双腿的绳子逃生。昌总没有发现我的小动作，于是在他停车开启后备箱的一瞬间，我趁其不备，狠狠一脚踢飞了他，紧接着又补上几脚后，我慌乱地逃进了深山里，恰好和赶来的徐文杰遇见。我正要带他去找他的女儿时，昌总却带着弓箭堵在了我们的前路上。把东西还给我，否则你再也见不到你女儿了。什么东西？他跟这件事没关系，你先放他走。拿不到东西，谁都别走。我不知道你想要什么呀？证据。你是律师，
你当然知道什么东西可以当做证据了。徐文杰在此时依然很蒙圈，从最开始他就一直听见昌总说证据，可他完全不知道这个证据是什么，只他目光下意识地看向了我，像是意识到了什么关键的信息。他儿子丢了，我知道他儿子丢了。我没能听懂两人的哑谜，我心里只有对昌总三番两次欺骗的怨恨，而就是我对这几句话的疏忽，导致我最后都没能找到儿子。别动，否则的话，别动！你还想杀了他？注意，这里徐文杰用的是孩子，证明昌总前面还杀过一个人。这时山下突然响起了警铃声，我趁着昌总慌乱的瞬间，找准机会捡起一个木棍扔了过去，同时他本能的松开了弓弦，幸好弓箭只是擦破了我的肩膀，我当即冲过去跟他扭打在一起。而山洞内的小女孩醒了过来，她的目光被山洞内更深处的黑暗吸引，那里好像有一双眼睛在盯着她，甚至出现了轻微的脚步声，慢慢的脚步声越来越清晰，她终于看清来人是一个小男孩，而他就是我苦苦找寻多日的儿子。磊子解开小女孩的绳子，拉着她将她带去了最高的山地。在我和昌总打斗时，自私的徐文杰选择了旁观，昌总下手极其狠辣，再没了以前在我面前的伪善。我想可能是因为我知道了那个证据的存在，他这次是想杀我灭口。就在他勒着我的脖子差点让我窒息时，我将车上找到的箭头插进了他的大腿上，瞬间让他失去了战斗力。不过我也没想杀他，在徐文杰的催促下，我们急忙赶去了那个山洞。导演运用蒙太奇将我们赶路的镜头和雷子带着女孩走路的镜头交叉剪辑，表现了一种时间上的急迫感，预示着小女孩的情况很危急。而昌总忍痛将腿上的尖锐物体取下后，发现竟然是自己丢失的那枚箭头。他再三确认了多次，就连眼球都不自觉地瞪大了几分，那种眼神里充斥着心虚、惊讶和慌乱，甚至有一点劫后重生的喜悦。他趁着四下无人，将箭头深深埋在了无人知晓的地下。另一边，我终于带着徐文杰来到了山洞附近，可周围熟悉的环境勾起了徐文杰心里恐惧的回忆。他越靠近山洞，他的脚步就越缓慢，他脸上的神情就越惊恐和害怕，完全没有找寻女儿的急迫感。在我指向那个山洞后，徐文杰双腿一软，差点跌坐在地。山洞的黑暗中，仿佛有着什么可怕的怪物在凝视他，而他却下意识地将目光投向了我。肩膀上伤口传来的剧痛让我没注意到他的异常，最后父爱还是战胜了恐惧。徐文杰冲进山洞，抱出奄奄一息的女儿，同时雷子也将女孩带到了山顶。山的对面是一座雾霾笼罩下的工业城市，一山之隔却是两个截然不同的世界。徐文杰歇斯底里地呼喊女儿名字，而山顶上的女儿似乎听见了爸爸的呼喊，转过了头看向了山下父亲的方向。小女孩的死我也有责任，是我将她抢来了山洞。就在我自责时，徐文杰怀里的女儿突然微微睁开了双眼，失而复得的她没敢对视我的眼睛，移开鞋又心虚地看了一眼山洞。我本以为她想对我说些什么，可到头来她的女儿活了，我的儿子依旧不知生死。让我很不理解的是，明明昌总差点害死了他的女儿，可他们却心平气和地在密谋着什么。你还有女儿要照顾，我相信你会有办法的。我失魂落魄地摸着那张带血的寻人启事，却不知道这是我离找回儿子最近的一次。昌总和徐文杰毫无隐瞒地承认了非法采矿的罪行。当警察问他们还有什么要交代时，徐文杰沉默了很久，脑子里回想起了那件他想烂在肚子里一辈子的事儿。你这弓挺特别的，这个有劲儿。老汉，你那羊多少钱一只啊？他想起了自己的女儿，想起了那个山洞，于是他戴上眼镜，选择掩饰了真相。没了。我这一辈子从来没流过泪，然而随着那个山洞所在的矿山崩塌，我却没来由地落下了眼泪。之后的日子，我仍然怀着虚无缥缈的希望，整日在街上贴着那些无人问津的传单。妻子抱着儿子最喜欢的羊羔，哭瞎了双眼。可直到今天，我们都没能找到儿子。只是我隐约感觉到雷子应该不在了，而一切的真相都被屠夫的傻儿子用一幅画记录了下来。傻儿子成天戴着奥特曼面具，而我家里也被磊子到处贴着奥特曼贴纸，所以两个孩子很可能因为相同的兴趣成了朋友。而傻儿子在去找磊子玩耍时，因为他有智力缺陷，无法准确表达看到的事情，所以便画了出来。这也能解释电影中他多次反常的行为。然后如果我们能注意一个细节，就能推断出雷子的真正死因。他给小羊羔搭了一个温暖的窝，所以他极其在乎这些羊羔。而昌总爱好射箭，在提出买他的羊当成靶子猎杀时，雷子为了保护自己的羊被昌总误杀，他就像昌总房间里的那些标本一样，成了他的战利品，只能躲在黑暗看着自己的父亲。随后在昌总的逼迫下，他和徐文杰一起将雷子的尸体藏在了那个山洞的最深处。随着矿山的崩塌，真相也就永远被掩埋在地下了。这次全片结束。